汽车堵车走走停停的时候，你们车上的这个离合器它工作的频率可能比我这个试验台还要快，因为我们的车在起步的时候是需要把这个离合器放开的，当我们的车辆需要停车的时候是需要把这个离合器踩下去的。你们可以想象一下，你们的车在长时间堵车走走停停的时候，这个离合器它得有多忙。所以我们的车只要是手动挡或者是那种双离合的，那么我们的车长时间去堵车的时候，这个离合器是很容易出现磨损和温度高的。特别是有些兄弟在堵车的时候还能够闻到一股严重的糊味，这几种情况都是因为我们频繁使用离合器导致的。手动变速箱的离合器和干式双离合的离合器在频繁使用的时候容易高温和磨损的原因其实很简单，就是我们车辆在没有使用这个离合器的时候，这个压盘它是通过这个磨片弹簧紧紧的把这个摩擦片压住的，这时候我们的这个摩擦片和这个飞轮它是不会出现这种相互运转的一个情况的，所以这时候是不会有任何的磨损。当我们踩下或者松开这个离合器的时候，这个压盘就不会紧紧的夹住那个摩擦片了，就相当于把这个压盘直接拿掉了。这时候在我们车辆运行的时候，这个飞轮盘与这个摩擦片它在某一个瞬间会出现这种相互摩擦的一个过程，只要这个过程时间长了，次数多了，那么这个摩擦片它的温度就会升高，特别是这个飞轮盘的温度也会升高。当这个摩擦片的温度升高起来以后，达到了一个极限值以后，那么这个摩擦片表面的那些耐磨材料就会烧结，烧结以后，这时候如果你们继续高温去行驶，那么烧结的这一层它就很容易磨掉。那么只要高温的次数多了，那么这个摩擦片就很容易磨薄，特别是磨薄以后，它就容易打滑。只要这个摩擦片和这个飞轮盘出现了打滑，那么它在我们车辆起步或者在我们车辆分离的过程中，它的温度就会越来越高，就会形成一个恶性循环。这就是为什么我们在堵车的时候容易烧坏这个摩擦片的原因了。而且我们坐在车上能够闻到那种糊味的原因，也是这个摩擦片因为高温以后产生的一些比较臭的味道。那么湿式双离合和那种 AT 或者 CVT 的离合器，在我们车辆堵车的时候，为什么这个离合器不会出现温度高，不会出现磨损的情况？我们来看一看它的结构和原理，你们就清楚了。我手上拿的这几个铁圈，就是我们湿式双离合和 AT、CVT 里面的那种离合器片和钢片。像这种离合器片和钢片，它的工作原理和手动挡是一模一样的，都是通过压力来迫使它连接以后来传递动力的。那么它为什么在堵车的时候不容易出现高温？其实原因很简单，像这一种离合器片，它的结构非常小，但是它的片数非常多，而且它是浸泡在油里面来工作的。而这种干式的离合器，它是暴露在空气里面来工作的。像这一种离合器，我们要想降温，只能通过风冷来实现。而这一种湿式的，那么它在工作的时候肯定也会产生温度，但是它在降温的时候，它可以利用那种液压油，也就是我们的变速箱油，来给这个离合器片和钢片进行一个降温。基本上像这种湿式的离合器，在我们频繁去使用它的时候，都不会产生严重的高温和额外的一些磨损的。视频看到这里的兄弟，如果你家里面有2台车，并且这2台车它的离合器完全不一样，有一台是湿式双离合的 CVT 的或者 AT 的，还有一台车是干式双离合的。下一次你们节假日去玩的时候，去堵车的时候，你们应该就知道开哪一台车去了。